众朋友，你们好，我是爆炸头大眼睛的芝麻，欢迎来到大风车异想天开，我们一起动手动脑，创意行动起来。本期节目我们来到了无锡市东湖塘实验小学，开启我们的校园创意之旅。首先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这所美丽的校园吧。在悠悠西北运河畔坐落着一座百年老校，无锡市东湖塘实验小学。这所始建于1911年的乡村小学，曾走出了两弹一星功勋奖章获得者姚同斌博士等杰出才俊。百年积淀，百年历练，学校在优秀的传承中不断成长，不断发展壮大。无锡市东湖塘实验小学创办于1911年，努力把健康、智慧、温暖三种特质植根于孩子心田，让孩子在体验中经历获得成长。作为属地政府，我们将和东湖塘实验小学一起坚持走文化立校、师资强校、质量新校、特色亮校之路，致力内涵发展，提升教育品质，共创新的辉煌。哇，怎么样，学校环境是不是特别棒？无锡市东湖塘实验小学，我来了之后看到了这一切，感受就一个字儿，美，太美了。但是呢，很大。我们这一期异想天开的主题啊，叫校园创意之旅。可是这么大的校园，这么多教室，我该从哪儿开始找呢？从哪儿开始参观呢？谁能来帮帮我？有没有人帮我？我们来。等会儿，我都起鸡皮疙瘩了。你们是从童话里出来的吗？几个人还穿得一模一样，还带着皇冠。只有你正常一点。这位同学，他们是哪儿来的？他们是我设计的。他们是你设计的？哦，我想问一下，你这把扇子是什么做的？是向日葵。哦，这不是扇，这是向日葵啊。你为什么拿一个向日葵出来呢？感觉好神奇。也是头戴棒球帽吗？跟他们的排球还不一样，为什么女生就要拿算盘呢？因为我们学校特色是排球和珠心算，所以给了小葵娃一把算盘。蒋一晨，说实话，我从小最怕的就是美术课，因为我画画画得不好。但是我发现你能把我们自己的学校的形象设计得这么棒，我崇拜你，我要向你学习。可爱的彤彤和珍珍，希望你们代表着葵娃精神越学越好，越学越棒。那我想问一下，就是今天我来到我们的校园创意之旅之后，我的第一站应该去哪里呢？我有什么任务呢？第一关的任务是这个，代代相传，而且用的是袋子的袋。这是哪儿呢？我要去完成这关任务了。
当绚丽的色彩遇上创作的激情，迸发出不一样的奇妙体验。孩子们用奇思妙想、灵巧双手，认真仔细地画呀画，让专属创意变成定制作品，手绘七彩梦，代代薪火相传。啊，我现在明白了，代代相传是怎么回事？是这么回事儿，孩子们把自己的创意画画在环保的布袋上，每个人都有一个个性的袋子，背上去很漂亮，还可以用。同学，打扰了，你画的怎么样了？画好了吗？画好了，我画的是美丽的夏天，很多荷叶和荷花，还有一个小姑娘躺在荷叶上。这小姑娘应该是一个拇指姑娘，特别小，能躺在荷叶上，而且还能睡着。我要躺在荷叶上，估计就翻到水塘里去了。真漂亮，你这是什么主题啊？我画的是北京天安门。好，那给我们看看好不好？好，我看见天安门了，对不对？天安门后面是什么呢？天安门后面是彩虹，旁边还有火箭、红旗，下面是高铁，旁边有向日葵，非常漂亮啊。那你继续丰富你的画吧。哇，你这是一个风景画是不是？是，画的是千里江山，上面画了很多很多座山，还有两座山在天上。这些山为什么是彩色的呢？因为很好看，上面还有很多花。远处看，山花就和山融为了一体，就不同的颜色，对不对？对。想象力100分，哇，这个厉害了，主题鲜明，跟大家展示一下。这个小姑娘厉害了，眼镜里的东西我觉得非常牛。你给我们讲讲你的主题，你的想法好不好？神舟十二号和北京天安门在一起，虽然两个地方不是一样的，但是它都看在眼里，记在心里。哦呦，说的真棒！你看，我们虽然平时在东湖塘实验小学不能直接看见天安门，但是我们心里有啊。虽然神舟十二号已经到了太空里，但是我们心里看得见呢。然后主题还有同心向党，建党100周年，一个漂亮的小姑娘，是不是？是。真不错，再看看小男生呢。哇，你这画的颜色画面太丰富了，必须让大家展示一下好不好？好。来，让我们看一下啊，你这画的什么呢？我这画了长城、北京天安门，还有小河、荷花，还有荷叶。我想问一下，就是长城和天安门你是不是都去过了？没有。那为什么画他们呢？因为我在电视里看过，我也很想去，觉得特别漂亮，是不是？那这样，我答应你，下回你去北京你找我，我带你去天安门，我带你爬长城，好不好？好。芝麻哥哥，我要送你个袋子。就因为我要带你去，你就送我个袋子？我带你去，你给我袋子。芝麻哥哥，这个送给你。我浑身都发抖了，你们真的做了一个芝麻主题的袋子给我吗？不瞒大家说，这是我的微信头像。哎，哇，这么漂亮的袋子跟我今天衣服还挺搭的。带上环保袋，我提前走向碳中和，拒绝使用塑料，我们一起来环保。谢谢，我要记住你的名字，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倪真豪。倪真豪，有你我更好，希望咱们一起好。倪真豪，谢谢你，倪真豪。你真好，再见，同学们再见。谢谢你们的代代相传，把好的袋子传给了我，我要继续发现你们学校里更多好玩的创意，好不好？再见，你们加油。哇，代代相传这个环节简直太棒了。大家好，我是3-4班的蒋瑞恒，我来给大家讲一讲愚公移山的故事。从前呀，有一位名叫愚公的老人，他家的对面有太行、王屋两座大山。愚公一家人要出去，只能绕道而行。有一天，愚公把全家人召集在一起，说：“明天开始，我们上山搬石头，把山移平，
第二天，他们就开始行动起来。有一个自以为聪明的老人看到后，讥笑地说：“你都这把年纪了，还去什么山呢？就算到你死的那天，也不可能把大山移开的。”愚公听了，笑着说：“即使我没了，还有儿子在，孙子在，子子孙孙无穷无尽。可是山却不会增加，还怕挖不平吗？”天上的玉帝很是感动，便派山神把两座大山背走了。愚公移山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做事要目标专一，持之以恒。听珠算准备，五笔两位，32、67、45、79、77，上鱼。老师好，老师好，我都刚才其实我在门口已经听好久了，我都起鸡皮疙瘩了啊。今天我是来校园创意之旅的，然后咱们学校的特色有珠心算。是的。然后我站在门口，我其实早就该进来了，但是我不敢打扰你们，我觉得特别整齐特别帅，但是就让我回忆起我自己小时候，我们是学过珠算，就是拿算盘来算啊，可是没有他们这么快。我想问问，就是咱们的珠心算和珠算有什么区别吗？我们珠算的时候，一开始我们就是用算盘拨的，然后拨到一定程度，孩子练的程度到了，他就脑子里有一把算盘，然后他就开始心算了，他手动动就是拨的脑子里那把算盘，他已经有珠相了，这就是心算，就是珠算最高程度了。就有点那个武侠小说里说的，就是手中无剑胜有剑的境界，就剑人合一了哈。就他们这样的方法，是不是会对他们平时学习也会有帮助呢？如果我们学好珠心算的话，对他们的注意力啊、观察力啊、记忆力、想象力、计算能力都是提高的。你说到注意力，我感觉到了，就刚才同学们都就极其专注，100%的专注您说的每一道题，然后呢反应也超快，而且刚才准确率有100%，所以我想。就不打扰你们了，我再去看一看学一学好不好？我感受一下，我觉得特别震撼。那我到那边看你们继续表演好吗？好，接下来是什么题了？接下来我们要看心算了，就是真正的心算，不用算盘。那我上那边去啊，我好好学习一下。下面我们就看心算准备啊。第一个八笔位，我跟你们一起算啊，我看我能不能算出来。第一题，请看。正确答案13。我还没看到最后一个数字，数字就滚没有了，我就记不住了。10笔对，准备。就11，11+516，16+622，22+5，22+5多少？22+5多少？珠算一词最早出现在汉代徐悦撰写的《数数记疑》。珠算，控带四时，经纬三才。珠算以算盘为工具，数学理论为基础，运用手指拨珠进行运算的一门计算技术，这是我国古代劳动人民重要的发明创造之一。千百年来，这一技术不断扩散，传播到世界各地，推动着人类文明的发展历程。无锡市东湖塘实验小学自2012年8月开展珠心算实验研究，是江苏省首批加入珠心算实验的学校。作为特色项目建设，学校每年都会举行我是神算子的个人比赛和班级团体赛，学校也喜获佳绩，硕果累累。看听孩子们炫酷的珠心算展示，多么让人印象深刻呀。想看我们的创意排球操吗？走。
这位同学你好，我发现咱们这布置的很特别，好像都是为了这棵树是吧？我想问问你是几年级的？我是四三班的杨雨佳。杨雨佳，那你给我讲讲这棵树有什么不一样，为什么我们要这么样的把它隆重的保护起来呢？它是从老校园搬迁过来的，在老校园里唯一的树种就是这郁郁葱葱的香樟树。春天它萌出新芽，绿意盎然，夏天它茂密如林，带来凉爽，秋天它依然身穿碧绿的衣裳，格外引人注目，冬天它冒着狂风暴雪，抬起胸脯接受考验，如今它带着朴实沉稳、坚韧不拔、无私奉献和持久向上的精神来到我们这环境优美的新校园。香樟树就像妈妈一样，日复一日、年复一年地陪伴着我们快乐成长、健康成长。接下来的日子里，我们将继续在它的陪伴下向上生长、向下生根，做更好的自己。谢谢。我一个问题引发出了杨雨佳同学一段精彩的演讲稿，但从中我们可以听出啊，香樟树的精神就是我们无锡市东湖塘实验小学的精神，朴实沉稳、坚韧不拔、无私奉献、持久向上。希望每一位在这里学习的同学走进校园，带着香樟树的精神走向社会，能够把香樟树的精神发扬光大。创意动起来，这个游戏叫做欢乐带带跳，每个人都有一个袋子，但是和平时的不同在于袋子上的主题都是同学们自己创作的，所以我要挨个来采访一下。请问这位设计师，您设计的小袋子上是有什么东西呢？是有一棵大树，周围还有许多彩色的小手。哦，我看到了，中间是一棵大树，然后用，这是用颜料对吧？这是你自己的手印吗？是好多同学一起的手印。为什么要把这么多手印放上去呢？有什么意思呢？就是我小时候看过智慧树，智慧树就很像这棵大树。哦，智慧树的标志就是这样子的，红果果绿泡泡，你们看到了吗？这是不是智慧树的标志呢？智慧树上智慧果，智慧树下你和我，对不对？好的，再来看第二位啊。我看你一直努力把袋子撑得好大，为什么？是因为画好大吗？是的。那你画的是什么？画的是一只母鱼在保护它的鱼宝宝。哇，厉害了啊！好，再来看这边。哦，我感觉你穿的是一个漂亮的裙子啊。这是一只小兔子是吧？这是小兔子穿了一件绿衣服，像是马戏团的小丑兔子。啊，你的创意是什么呢？我希望我在这次比赛中能像兔子一样蹦得又快又大。带带跳，像兔子一样蹦得又快又大，然后输给小乌龟。看你一直在笑人女生，那你这是什么呢？你这真是乌龟啊，龟兔赛跑啊，你是冲他来的是不是？啊，对。你俩平时是同桌吗？不是。你们认识吗？不认识。今天就让你认识认识，你演兔子，我就扮演赢了兔子的小乌龟。那这开了花是什么意思呢？破壳而出。小乌龟从蛋壳里出来的那一瞬间是吧？哎，我非常喜欢你的创意啊。哦，你这是一只什么猫呢？我这是一只充满花纹的小花猫。可我看上去它更像是一只黑猫啊。因为它在花丛中玩耍时，花草印在它的身上，所以就变成了一只花色的黑猫，对不对？ Yes。 你希望这只猫能跑第几名呢？第一名。第一名，好，那希望你能给它助力。哦，很棒。来，我们再看这边。哇，这个是我喜欢的主题，能不能介绍一下这是什么主题？这是神舟十二号载人飞船，它在外太空里探索着奇妙的宇宙。哦，而且我觉得你选的蓝色的背景本身也特别的漂亮，对吧？好，哎，这幅啊，我一看就有点懵，就感觉色彩特别饱满，很像是家里挂的那种油画，但我真不知道画的是什么，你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我画的是一个风景，是我姥姥家的从门前往远处眺望的风景。好美啊，有生活就有艺术。我想问一下，这是蜘蛛吗？是的。为什么要画一只蜘蛛？
我想告诉大家，蜘蛛它的样子虽然难看，但是它会织网，并且还会捕消灭蚊子。蜘蛛确确实实能够捕食很多所谓的害虫，对吧？所以生活当中我们有时候看到蜘蛛网，不要轻易的就把它给打掉了。很好，希望你的小蜘蛛取得好成绩。最后这位，我一看花就很鲜艳，为什么要画这么多花呢？因为春天已经过去了，花凋谢了，所以我把花画了下来，永远留住了它的美。其实确实是这样，不论什么时候我们看到花，都会感觉到身心得到了放松。好，现在我们所有的队员们都展示了自己的创意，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我们的欢乐带带跳了。究竟谁能够取得最好的成绩呢？我们共同期待，比赛马上开始。创意动起来，欢乐带带跳，第一轮啊，五位同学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好，三二一，出发。走在边路的两位领先了。哦，小蜘蛛，姥姥家的风景，哇，好快啊！马上要开始第二轮的欢乐带带跳了，看你们比了一轮，我也特别想参加，但是我没有袋儿啊，谁能给我个袋儿？芝麻哥哥别急呀，我们给你准备了一个。袋儿是很好，要是有画就更好了。真的有，还是芝麻的，哇，谢谢，这是你们做的吗？我设计的。太感谢了。好了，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三二一，出发。哎，我跳不动啊。哎，我真跳不动。我向大家保证，我刚才绝对尽全力了，但是这个游戏我跟你说，脚大的人真没有优势。我拼尽全力，最终的成绩我看了一眼，倒数第二，还是因为倒数第一他中间摔了一下，没事吧？我没看清第一名是谁啊，你们第一名是谁了？是我。童话故事就是这么精彩，小乌龟通过自己的努力获得了欢乐带带跳的第一名。那刚才第一名的第一名是小蜘蛛，你看，辛苦结网，认真努力，靠自己的努力，靠自己的辛勤获得第一名，这样的成绩值得鼓励。大家好，我是二八班的张景言，我来给大家讲一讲。有可能取得成功。小创意可以让生活当中充满了新鲜感，但如何营造仪式感就是个难题了。没关系，欢迎大家来到我们无锡市东湖塘实验小学变废为宝创意环保小车竞速赛的现场。现场我们做了18位非常厉害的嘉宾，是我们今天的主角。你们每个人手里都有一个小车，是不是？哎，今天我们的主题是用自己平时生活当中可见的元素和材料来做一个创意环保小车。把你们的车都举起来让我们看一下好不好？你们车里都用什么材质了？纸板啊，材质啊，
还有用光碟的，光碟感觉是我们小时候用过的东西了。那现在把它们变废为宝，做成这样的创意环保小车，其实从我的角度还能看到很多特别有主题性、有代表性的。接下来，同学们，你们准备好了吗？早就准备好了，那咱们就开始比赛，看看谁的小车更厉害吧。比赛规则：18位同学随机分成6组，在统一高度的坡道上出发，看谁创意制作的小车跑得最远。初赛中成绩前3名的小车进入下一轮大比拼，看看最终冠军到底是哪一辆创意小车。其实呢，我们不光是要比哪个车跑得远跑得快，还要比创意，所以我们要先让每位设计师介绍一下自己的车究竟有哪些不同之处。首先是这位啊，这位小帅哥，你的车有没有名字？有，它叫沙漠之鹰。为什么你想选个沙漠的名字呢？因为它可以在沙漠里飞速行驶。哎，我发现你这车里有一个特别重要的元素，就是矿泉水瓶特别多，每一侧这是两个，有4个瓶盖。那这边前面呢是车灯是吗？嗯。哦，这是签字笔的这笔套是不是？是的。哎，这样的话，你看这里是软的，可以起到一个在撞击的过程当中缓解的一个作用。你预计一下成绩会是多少？7米。好，沙漠之鹰，预计成绩7米。我们看一下，最终他会获得什么样的成绩啊？再来看这位，车好大，你这车怎么做这么大呢？我觉得大的可以弄得更远。同样，我们跑10米，我的车比你长3厘米，我的成绩就比你好3厘米。为什么要做一辆消防车呢？我平时非常喜欢那些消防员叔叔，他们总能在危险时挺身而出，所以我想做个消防车致敬他们。那这一圈是什么东西啊？是个通风口。那里边这个罐子是什么罐？我感觉像是喝奶粉用那罐。嗯，就是奶粉罐。就奶粉罐。预计成绩是多少？1米半。1米半。行，我估计他现在还没有1米半啊，比自己远就行。哎呀，我发现这辆车最大的特点是什么？这辆车绝对是新能源的，因为一口就能喝光。我来问一下，这辆车叫什么名字？没有。没有名号？没有起。没有起名字？对。但是这里面很多元素我发现了，你这486是什么意思？486是这辆车的时速是486千米时。啊，时速486公里，对吧？那是什么车呢？高铁。高铁复兴号，对吧？对。怎么想的这个设计创意？现在的中国不是科技很发达吗？然后就想到了这些。哎，这特别实在。我就觉得咱们国家好的地儿我都给它弄到我这车上，对吧？中间一面国旗，所有的这些都是我们新时代的创举，对吧？你估计这辆代表咱们中国最新的成就的这辆车能跑多远？7-8米啊。7-8米。好，7米，1.5米，7-8米。我们来看一下第一组3位队员谁跑得更远。好，请上赛道。现在裁判员老师也已经就位了，我们的3位队员都准备好了吗？好了。好，其他同学我们给他们加油好不好？好，准备。3、2、1，发车。好，现在展示的是第2组的创意车了啊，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位。哎，这么看过来像个毛毛虫。那你设计的时候用了哪些想法，有哪些创意，用了什么样的材料？用了废弃的光盘，然后还有饮料瓶。为什么要弄这么多小球球？好看。就好看是吧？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我们的国旗是吧，还有党旗。那这边呢，另外那一边这两个轮胎是都代表了什么？青山绿水就是金山银山。哇，这个厉害了，青山绿水就是金山银山。而且我们发现它有一个长短轴的设计，你看前轮比较短，后轮轴比较长，很像那个过去的赛车。哇，这边这个厉害了，首先主题是
建党100周年的主题，对吧？对。终于我们看到不一样的轮胎了。这个轮胎用的是矿泉水瓶盖，外面加的是什么东西？嗯，废弃的橡胶。但我发现了这辆车有一个非常神秘的设计，就大家请看它的背后，叮叮，有两枚硬币摞起来放在，等于是车的左前侧。这个设计是有什么样的作用呢？把前头加重，然后因为左右有两边有点高低，把它贴在那个有点低的一侧，可以让它两个更好的接触地面。哎，把重心调得更准一些，对吧？嗯。让车能走得更稳。我去，你怎么把抽屉带到学校来了？你看一下，这不家里抽屉吗？嗯。还是木头的，还是个盒子。来看抽屉的底下。嚯！这是奶奶的缝纫机还是什么？这里边滚线呢，是不是？这里边缠着很多线。真的是缠线那东西吗？嗯。哎，你为什么会这么想这个创意呢？因为我觉得它像卡车，上面可以承载很多的货物。哦，比较实用，对吧？还可以把我们这里生产的很多好的一些特产卖出去，对不对？对。好，接下来请第二组上赛道。